新生代混血女星林依兰过去在 Netflix 影集《她和她的她》中饰演徐伟宁年少时期，因亮眼外形让她知名度大涨，除了被赞为是小徐伟宁外，浓眉大眼以及独特气质也让网友称她为小王祖贤。现年21岁的她其实在14岁就以模特儿身份出道，如今已是时尚界宠儿，近日在社群上晒出代言辣照，虽然以黑白色呈现，却丝毫不影响她的美貌，可以看见她让黑色长发自然落下，并且单穿内衣配上短版外套，直接秀出美胸和纤细腰身，衣架子般的好身材令人称羡。另外一版造型，林依兰则身穿短版紧身 T 恤和低腰牛仔裤，不仅炫出品牌内裤 logo， 超狂马甲线也让人目不转睛。这系列的代言照不仅粉丝被美到不行，连徐伟宁都在下方留言直呼太美了小美女。